客户报销说厨房插座没有电。第三个漏保是控制厨房的插座，用电笔首先验电，电压正常，把下的零火线给它拆下。拆开后，我们把这个零火线直接短接，然后再来到厨房，找厨房的任意一个插座，把腕表打到成1档，测量零线和火线之间支持不动，说明是不通的。来到电箱这块，把这个地线给它找到，顺着线管往下拉线，在地线排找到地线，把这溜的地线也给它拆下。拆下地线后，我们把这个地线与零线短接。短接后，我们再来到厨房，还是原先的插座，测地线与零线支持摆动，说明地线与零线是通的。虽然不够零，但是腕表没有调校零，零地之间是通的。既然零地通了，我们再来到电箱，把这个地线与火线短接。我们再来厨房的插座测量一下，火线与地线之间支持不动，是不通的。火地不通，这就证明它这个是火线断了。既然火线断了，我们看一下厨房这个插座到右边还有一个插座，对面墙上也有个插座，烟机上面也有个插座，从烟机上面下手看看有没有接线的部分。打开插座后，它这个线路是走在下面，经过烟机，线路走在了烟机下面。经观察，左边插座到右边这个插座和烟机上面中间怀疑有暗盒。我们上巡烟仪，先夹着右边这个插座，大概寻上位置，然后再来到左边，用巡烟仪巡线，发现回外面扩没有信号了。我们用巡烟仪从上面往下巡，基本位置已确定。开这个暗盒的孔也经过业主同意，同意后，如果这个线路能换线的话，尽量把这个线路给它换了。里面有几股线，确定这个暗盒是这个位置，没开错。把这个线路并线头每个这个线头都给它拉出来。我们看一下，里面这个线管是过来的主线路。既然过来的主线路，我们把电箱这个地线与火线短接，然后再来到厨房，把腕表打到成1档，测通断，测量这个火线电箱过来的主火线与地线之间的阻值，支持不动，说明是不通的。更加确定火线是主线，这个火线是断了。既然火线断了，我们准备换线，用节顿钳拉这个线，使劲拉。嘿嘿，咱们工人有力量，就是拉不出来，这个线实在拽不动，看来这个线是死线。经客户协商说，这个主线拽不动，
我们把这个原先的地线当零线，把原先的零线可以作为活线。电线这块我们把这个电线也调回来，零线做活线，地线的黄色的线做零线。这样有的评论区老铁又该喷了，那你暗盒开个孔也没意义啊，线路也抽不动，没打之前谁也不知道能抽动不抽动啊，抽不动以后经业主商量只能调线了。这个工程线路基本上70%都能换线，其余的30%、40%是抽不动的，送电，直接我们试电。主力接上去，后边就没有接进去。